咳嗽再凶再厉害，不要硬扛，也别乱吃药。记好，简单一招，止咳又化痰，全家老小都能用。如果你经常嗓子干痒难受，痰多发黏，卡在喉咙咳不出来，这个时候不要乱吃一堆药，白花冤枉钱。今天教你的这招，因为好用，利润不高，很多药店都藏着掖着，不愿意告诉你。但我们医生护士自己都在用，你就记好一个盐酸氨溴唑直服颗粒，它是指南推荐的祛痰药。嗓子痒、有痰咳不出的时候，吃一吃，能稀释痰液，降低痰液粘稠度，促进痰液排出。小到新冠后反复咳嗽咳痰，大到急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等引起的痰液粘稠、咳痰困难，都可以用它。宁嗽化痰丸，不管你多年咳嗽还是痰中带血，都能用它止嗽化痰、清热定喘。